把十二生肖分成六组，两两相对，六道轮回。请大家认真聆听，祖先对我们的希望和要求。我也是第一组，我是一只聪明的小老鼠，我是一头勤劳的老黄牛，总是目不闻，埋头苦干。东北虎，我是一只谨慎的兔子，我俩要是紧密的结合在一起，那就叫胆大心细。我俩是第三组，我是一条中国龙，我代表着刚猛。我是一条蛇，我很柔韧。祖先希望我们刚柔并济。我是一只温顺温柔的小绵羊。我是一只调皮灵活的小猴子。祖先希望我们在一起。又温柔又忠诚的狗，喔喔。我是一头又随和又幸福的猪，只要有吃的我就特别幸福。祖先把我们排在最后一组似乎不太重要，难怪我们中国人的幸福感比较低，原来是老祖宗的错。